下面一段显德啊，这个非常重要，没有大的福德，这个地方这么大的福报你怎么能去住啊？中国古人所说的富人居富地，富地富人居，那我们今天要修福啊，我们这个福报虽然是阿弥陀佛发心供养的，我们都要有福报去享受，没有福报享受不到啊！啊，这福报怎么修呢？念阿弥陀佛就是修福，最大的福报、圆满的福报，无过于念佛。啊，世间人很多人不知道。啊，以为念佛不是修福啊，一定要多做好事，多做善事啊，不知道念佛的福报比什么样的善事都大，而且都圆满啊，圆修圆证啊，不论做多的好事比不上念佛。这个道理，这一桩事情必须要知道啊，我们才真正的感觉到念佛太重要了，不念佛就没福报啊，越念福报越大啊，佛这个福报里头还带着智慧啊，只要念佛，福慧双修啊，世间修财只能带得财的福报，有限的；世间修法布施得聪明果报也有限，啊，都比不上念阿弥陀佛。